汽车行驶时间长以后，避免不了底盘出现异响和松散。咱们今天修的这辆车呢，车主就是因为底盘出现异响，到4S店维修的话要收他4、5千块钱。实际上咱们花个2、300块钱呢就能解决。底盘上看着很多零件都会出现磨损和损坏，但实际上的几个零配件容易出现损坏，咱们手把手的教朋友们哪些更换，哪些不需要更换。第一个更容易让朋友们上当受骗呢，就是换减震。减震也称之避震，在底盘上占据的位置非常重要，价格更贵，但是它只要没有出现漏油、有渗油的痕迹，它都很难容易出现损坏。所以说没有漏油不需要换。第二个就是让你更换下支臂，下支臂在底盘上它的价格也算是仅次于减震。它主要损坏的话就容易胶套，但是里边这两个它是定向的胶套，不容易损坏。那容易损坏的就是我手里边拿的这个下支臂上的一个小胶套，小球头，它是可以单独拆下来的。它因为随着打方向随着波动转动，所以说它的轴吸更容易出现晃动，而它传递的响声呢和减震响声极为相似，所以说很多朋友们以为都是底盘上这种大件坏了，没有想到只不过是这个小球头坏了，这样装上以后就在这个位置，所以说咱们只需要更换这个小球头就行了。可以呢对比你换个下支臂换个减震，可以省个几千块钱。那第二个咱们要检查的就是方向机这个内外的拉杆球头，它只要没有矿洞也不需要更换。还有就是咱们这个球笼的防尘套，它只要没有出现破损，球笼内部的话也不容易出现磨损，也不用更换。底盘上还有一个重要的就是刹车片，咱们也顺便的要检查一下。刹车片它是一个磨损件，它的总厚度呢也就是1厘米，那么咱们看到它剩的还有5毫米，所以说这个都不需要更换，剩5毫米它也能跑个2、3万公里。那么刹车片一般就是剩个1毫米、2毫米再换就行了，它是磨损件，所以说没有必要说过早的来换它。那么车主说这个车后边也出现了非常大的异响，我们拆开以后发现它后轮的刹车片恰恰就磨损到了时候，剩的就1毫米、2毫米，咱们给它换了，这样不影响安全。但是后轮出现异响，4S店呢也让换减震，但是咱们看过这个减震的话也是非常明显，这个减震没有出现漏油，只不过是这个拉杆球头前面这个小平衡杆的竖拉杆球头出现了明显的防尘套破损，出现矿洞，所以咱们给它换了个小拉杆球头。那么咱们再看这个减震，减震上面只是轻微的有一点点的渗油，一点点渗油并不会影响减震出现异响，或者走坑洼不平的路面出现夸通响。那么减震咱们还是可以判断它没有出现损坏。那么对比咱们换一根小拉杆球头都能解决的问题，你何必让车主换一根避震呢？所以说咱们这样也是给车主呢又省了1000多块钱。那么对比这个车的后轮所采用的悬挂式，有些是自闭，有些是拉杆，有些是扭力梁，它这个后边设计的会更加简洁一点，采用的就是拉杆式。拉杆式的底盘咱们最重要看的就是它这个中间所采用的这个胶套有没有出现损坏，有没有出现破损，它只要没有出现损坏和破损，底盘后边是最难容易出现异响的。说白了就是咱们换的这个小平衡拉杆，它单独的出现异响，所以说传递的噪音会更大。那么维修底盘的朋友们记得，它这种大件的话都是可以拆开，都是可以分零，一个一个来更换，那么不需要说就是换一个换总成之类的。特别是底盘上，往往到4S店他们先给你换最大的主件，比如说最贵的减震啊，或者是羊角，或者是牛腿之类的，这些重件它往往更不容易坏。而我们更多应该是看到这种小一型的胶套、球头之类的，他们在坏的时候传递的噪音比那种减震坏的噪音会更大，所以说只需要更换这些小的零配件就行。好，你没有记全的话，可以先点个收藏，今后用车的话能够用得上。好，这期视频呢就到这里，您还有任何汽车问题的话，可以在下面评论，咱们相互的交流一下。感谢朋友们的支持，请点赞、关注、转发，再见。